话不在多，知心就好，言不在美，真诚就好，良言一句三冬暖，恶语伤人六月寒，心若假，多语亦枉然，心若碎，无言也温暖。不求鲜花丛里蜜之甜，不求春风五十漫清泉，我只愿路途泥泞携柳伴，秋霜骤降行如常，留一份懂得，翻山越岭谢孤独，披星戴月迎朝阳，只为再靠近一点，慢慢融进彼此心间，任冰冻寒冷途中的寂寞，昨夜的忧伤，重逢刹那，你依然洁净清新的明月，映化如是宁静的初夏之恋，情若真，两相无语眉目传，情若深，遥隔天涯心痴缠，情若浓，何惧与气雾埋伤，刺耳的叫嚣，夺目的花脸，不过转瞬即逝的爱欲乱弹，羞杀黑夜抢错场，难杀将小，不挡尘王夜，不顾树的挽留，夕不舍水的远行，而你终将如丝之命落单怅惘，心若碎，无言也温暖，水之海的宽厚，山之云的柔软，而你只会长长久久的守望，不盼归程，不羡慕炫彩流连，心若碎，无酒已成仙，遇事幸运散定天，来则欢喜，去不慌，去一中小酿与君共享，不划拳以为豪杰，不与篡以为才高，对望无言，休以续烦，岁月无声，时光有痕，剪一粒季节轮回落下的圈圈点点，尘也云烟，浮也云烟，痴是意愿，醉是情，醉了夜，醉了心，醉了这虚虚幻幻的今生苦短。2018年8月8日，陈云威，笔名若清晨，浙江永嘉人，爱一支素朴的铅笔，能在清浅时光里留下些看得懂的文字，足以自印有散文集写一缕清风温柔岁月，诗集爱是不一样的烟火等，法律顾问张平律师，感谢您的赏读与留评，愿有被岁月温柔相待，配图来源网络，如有请联系删除，谢谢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